客运业闹人力荒，那么苗栗县长钟东锦宣布，避免驾驶人力流失，今年呢将试办补贴公车司机每个月10,000元，对象呢是县内市区公车驾驶员，目前总计是有12名，以实际的补贴来留住找寻不易的驾驶员。公车驾驶员人力难寻，继新竹县宣布每月补贴司机10,000元，苗栗县长钟东锦也拍板跟进，避免县内的驾驶人力流失。补贴司机这一块当然这样了哈，我常常在讲说，执政这样，我们没有比人家有钱，所以我们不能走在前面。可是当人家有的时候，我们也不能没有了哈。你没有，当然就会留不住司机，那这个一定会效应嘛哈。他会苗栗的司机然后跑到别的地方去，那我们会没有司机啊。我们最起码要跟得上时代，我们会努力啦。钟院长非常明确的表示。我们跟新竹县新竹市的做法一样，我们是每个司机补助1个月10,000块。那这个对象呢是属于各地方政府所辖管的市区公车才有。县内的客运路线，新竹苗栗客运由中央辖管，参考新竹县补贴的都是市区公车路线。苗栗县目前4条市区公车路线接驳高铁站、竹南科学园区、学霸国家公园，共12名司机。县府公务处正拟定相关的补贴计划，将溯及既往至今年1月份。苗栗县内的市区公车就高铁的快捷公车，那总共有12名司机。那我们比照的话会回溯到今年1月1号开始，那毕竟我们会试办这一年来看看对整体的这个市场那有什么样子的一个帮助跟注意，来作为明年度的一个是否继续的一个参考。以实际补贴增加驾驶员留下的意愿，不止避免人力流失，也能够保障苗栗县民乘客搭车的权益。